作者白日放歌，演播穆思维、墨玉千金。2235集。喂，张先生啊。老李，你的事情忙完了吗？忙完了，正在工位上喝茶呢，有什么事啊？你马上去监听室，王爱红应该要和那个什么秦大师通电话了。行，我马上去。三分钟后，李亚文到了监听室里，张凡和李亚文并没有把电话挂了，李亚文直接把手机放在监听设备旁边，张凡则是把手机打开免提，放在了茶几上。大约过了五分钟，话筒里传出了一个低沉而沙哑的男声。喂，什么情况啊？秦大师，我刚刚去了刘千山家，见到了方浩明，他的脸上出现黑斑了。那黑斑是什么样的呀？大小深浅几何？大概在大米粒大小，颜色不深不浅。您是不知道当时的情况啊，我可是遭了老罪，受了大委屈了，我被他们按在地上掌锅，事后您可要为我做主啊。还有就是我求您的事儿，您可一定要帮我办好啊。王爱红趁这个机会诉苦，想表示一下自身的功劳，将来秦大师帮他办事的时候也好尽力。这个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给你把事情办好的。秦大师啊，我冒昧地问一句，这黑斑代表什么呀？听到这里，方浩明看了眼张凡，他曾经想过先把王爱红摆平，从王爱红的口中撬出所有信息来，可张凡没提，他也就没说。现在看来，自己这个想法是错误的，王爱红根本什么都不知道。张凡之所以没提，并不是张凡比方浩明聪明，而是因为经验比方浩明更多，他经历的案子比较多，大多数的上家都不会把一些重要情况告诉下家的。说了你也不懂，你就别问了。黑白一出现，我的目的就快要达到了，你的事情啊，就可以更早的解决了。反正啊，这是好事。那可太好了。对了，你明天还得去一趟那个刘千山家。还去？去干什么呀？对于去刘千山家，王爱红十分的打怵，今天可是把他给打惨了。他现在脸上还火辣辣呢，腰椎位置还时不时会传出一股刺痛来。如果明天方浩明的脸彻底变成黑色，后天我就可以去办你的事儿了。到了那个时候，我就拥有一个新的身体，这个身体比我之前的更好。哼，真是没想到啊，还因祸得福了。想必张凡那个小子应该会很气吧。我不仅要把你们夺走的东西讨回来，我还要让你们付出生命的代价。跟我斗，哼，你们嫩了点儿。听到秦大师这样一番话，张凡眉头不由一皱。从这话的内容来看，这秦大师是想要夺舍方浩明的身体。可这个人似乎和自己还认识，听那意思，自己还夺过他的东西。那这个人会是谁呢？想到这里，张凡脑海中忽然闪过了一个肥胖的身影，秦奔。张先生，这人不会是秦奔吧？这时候，话筒中传出了李亚文的声音。难不成这个秦奔的魂体，千里迢迢跟着咱们一起来了平山？没等张凡说话呢，话筒里再次传出了秦大师的声音。行了，今儿就到这儿吧。有什么事儿咱们随时联系。好，秦大师。王爱红答应一声，两人便把电话挂了。李亚文紧接着问道，先生，你说这个秦大师会是秦奔吗？有可能。先生，我马上过去刘家庄里面找你们，我可不能把浩明给害了呀。如果真的是秦奔，那对方很可能是冲着他和张凡来的。招魂铃的事情是因他而起的，张凡不过是好心帮忙，跟张凡也没什么关系，可招惹的祸端却转嫁在了方浩明的身上，李亚文心中有愧啊。这边暂时还不需要你，你把两个人电话监控好了。
之后的事情会很重要，如果需要你的话，我打电话叫你过来。听到张凡这话，李亚文那焦躁的心情稍微平复了一些。仔细想了想，张凡说的也有道理。现在张凡并没有和他们撕破脸，他这边秘密监听是非常重要的。那好，需要我的话，您给我打电话，我立刻过去。行。张凡应了一声，两人把电话挂了。把手机放在茶几上，张凡在方浩明的脸上仔细打量一眼。秦大师要夺舍方浩明，那毫无疑问方浩明是会死的，可方浩明的面相怎么就没有显现呢？即便是没有事到临头，那也应该是有所显现的，这一点让张凡十分的疑惑。凡哥，秦奔是谁啊？一个藏区的赶尸匠。张凡说了一句，望向刘万水。万水啊，回房间里陪你爸爸。张凡不是不相信刘万水，不过刘万水只是一个普通人，跟他说太多了，他可能会心生畏惧的。行。刘万水痛快地答应，而后干笑道，这种东西我还真的听不了。他一边说一边打了个寒颤，而后张凡便把特利亚文在藏区的经历跟方浩明说了一遍。凡哥，那这么说来，秦奔的阴魂不久前才刚刚诞生，这阴魂也没什么道行啊，要不咱们杀过去把他给抓住。不行，咱们现在只猜测对方有可能是秦奔的阴魂，到底是不是咱们还不能确定。就算真的是秦奔的阴魂，可对方万一要鱼死网破，也不惧怕魂飞魄散，那咱们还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你的麻烦，即便把他抓住又能怎么样呢？我不能拿你的性命冒险呢。另外，秦奔生前是第三境强者，他身边不一定就没有被他驱使的强者，要不然的话你又是怎么中的招呢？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你的收听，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。